大家好，我是刘红云。上次呢，我在这个给大家分享了淮山针里的解溪穴啊，除了治疗脚踝扭伤啊，治疗肠胃病之外，还能治什么病？那今天呢，我们来分享一下这个太溪穴。一说太溪啊，好多人说知道滋阴的嘛。其实呢，太溪呢不光是说这个滋肾阴。太溪呢是阴阳俱补，也就是说只要肾虚类的疾病你都可以用太溪啊，这个一定要记着，因为很多同学都有这个误区，只要提到太溪就是说滋肾阴，它是既温补肾阳啊，又可以滋肾阴，这是一个补肾的大穴。那这个太溪除了这个补肾之外，太溪还可以治疗什么病？我们说了，它在淮三针里可以治疗淮扭伤。那同样，如果根据这个全息对应，也就是说，你把这个手啊，就是上肢胳膊和你的腿放在一起，你看手就对应到脚，那个脚腕是不是就对应到手腕？所以呢，太溪还可以治什么？它还可以治疗手腕扭伤。前两天嘛，保定下大雨。这个路上的积水比较严重，那好多就是骑电动车上下班的，我看好多有摔倒的。那有些时候呢，例如说这个路面比较滑，或者你骑自行车骑电动车不小心摔倒之后，我们会习惯性的，你看拿手这么一撑，所以有些时候你这么一撑一下啊，或者是你这么搓一下之后，就造成了我们的手腕扭伤啊，也是很疼的。那如果是造成了手腕扭伤，只要你的骨头啊没有骨折，没有什么骨头的问题，就是手腕扭伤肿胀疼痛，像这一类的我们就可以什么只扎一针太溪。那用的时候怎么用呢？例如说这个骑自行车不小心手腕扭伤了啊，挫伤了之后我们可以让它起来。我们让它起来之后，你先在它那个太溪穴那摁一下，然后你摁住太溪，点按太溪之后，你让它活动活动手腕，哎，问他感觉怎么样？他说，哎，摁上之后立马就觉着疼痛减轻了啊，没有那么疼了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随咳进针。随咳进针呢，一个是为了引气，一个呢就是减轻进针的痛楚。就是你让他咳嗽，他一咳，然后我们快速进针啊，捻转得气。得气之后呢，我们稍微留针，留个半小时，基本上一次就能好。但是前提条件啊，你不能伤着骨头，只要不是骨头的问题，这种手腕的扭伤啊挫伤，哎，这个太溪穴治疗效果还是非常好的啊。那以后呢，如果大家遇到这种类似的情况啊，不小心把手腕扭伤挫伤了之后，我们可以试一下太溪穴。今天呢，关于太溪穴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大家喜欢针灸，喜欢董氏奇穴，请大家继续关注我。